先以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两位老师，两位老师请。谢谢刚刚主任这么详尽的介绍。那刚刚有主任也为我们今天的演讲破题，他说河流没有直直的，绝对没有一条河流是从山顶直直到大海，一定是经过弯弯曲曲。然后最近也刚好在 FB 上看到有一组很美的河流的照片，那是一个禅师的对话，他的弟子问他说：师父啊，为什么那河流都要弯师父问弟子为什么河流是弯曲的，那弟子就说可能弯曲可以产生什么冲刷了什么蓄水量，很多的解释。后来师父说都对，其中有一点是水遇到障碍它会转弯，转弯之后产生一个新的方向、新的生命力、一个新的途径，然后找到最终自己的终点。那我觉得说今天大家花这个时间来这边，其实外面还蛮热的，然后大家在这边愿意来聆听这个主题弯的哲学给的幸福，我相信在各位的内在里面一定也想要理解生命当中很多转弯曲折的时候怎么样去从弯当中发现一些新的天地、新的世界。所有人家都觉得我怎么活， 我简单的介绍哈，这个诗人我一个好朋友，他要送给他先生，他说要我写好爱你，然后叫我用这种什么小朋友的字啊，什么那个老板你有过什么？老板有时很机车啦，对啊，他说客人有时很讨厌，这是一个被摸级的超给你，非常像侠女。那这个应该是我在屏东美术馆过年前去那边演讲完之后，刚好他们现场给我求一些字。这个是在高雄民族国小帮那些志工妈妈上课，那每一个人送他们一幅字，这个字都是他们要的啊，他们也要讲出这字里面的意义。这个就是那个张校长，这是在台南一电台，昨天也是，最近都一直在上电台。那看一下哈。这个我弯的那个新书发表会在宋老师他们的幼儿园，那这个是我人生很重要一个贵人哈，在那个小慧姐。那这个落山风，这是一个作品送给一个，还去年有一个人被雷打到的，你还记得吗？有没有印象？高雄，我送给那个人死里逃生，我那个时候送给他的，鼓励他的。这个都是去年。然后所有我的字啊，我的字都在地上写的啦，包括这本书里面的那个作品都在地上写的，待会可能会去解释一下。这个是在我家后山这个叫鬼蟹，现在都已经快要没有了，台湾大概90%都已经水泥化了。这个是待会你们会看到这个作品，现在你看到我是在海边捡这个椰子，那之后我如何把它生命再创，这种比湾打了海平啊，仅剩的一小一小段的海滩，这个是我去上私训花德福老师，我用那个芦苇草写的。那现在这一只，现在要写的这一只是散草，我取自于大自然。啊，这个是民宿啊，青蛙阿婆的家在那一个桃米社区。会后就因老行要去佚佗的吼，暑假还再来吹吧。这个是去年在台南文化中心演讲完之后现场，这个也是芦苇草。猎人毛笔啊，那一天是在烈日当下，大家跟我求一些那个春联，这样，这个号称去年最大的春联，7.2公尺，你们看，这个掉在他们的那个文化中心，那待会有一个实况的我现场，这个很像大象，对不对？这个是我带那一些小朋友去捡漂流木来做的作品，这些都是不要的东西，我如何把它生命再创哈？待会你们也会听到我如何让自己生命再创的故事。这支弯来弯去的，这支是九重葛，这八八水材料拍掉的，这路边捡的茶，这造的我写一个一游人生，还有一个大嘴鸟，这个都是小朋友的作品，我们都很质朴，没有去破坏它，怎么去做组合？这些都是经过我喜爱的我处理过的一些作品。包括那个是那个种盆栽，那个是赤竹，都是路边的。你们看到那个椰子，刚刚我剪的那个就变成这样了。这个都是扫把不要的，我把它再次的运用这样，然后变成茶者，因为本身也是茶人茶道老师。那个这衫，这个是像我今麦穿的这，这个都洗不掉的。
这是一个美女，哦，一个美女在跳舞，哦，这个就是我把它书名取做弯的由来，待会会讲到这个。这个就是一般的草，哦，我如何把它变成一种非常有质感的一个盆栽的作品。里面被覆盖的那个是贝壳啊，啊，这个也是一样，我取一段不要的木头，然后中间把它种植入进去。那这些都是大部分都是我们家海边捡的漂流木，然后把它做一个处理，这样。这个椰子跟漂流木的一个配合。这个我不知道，等一下我会讲到这个故事，这个很精彩哈，这就像一样。这个种在那个罗沟臼上面的一种多肉植物，你看到黑黑的那个是树皮中空的，我捡来的时候，然后中间给它种一些植物。这个红红的那个是破瓦片，那个盆栽派去，我给它变过来，那个捡。你小小的那个盆子也是坏掉的，我把它碾一碾啊，你看中间那边我把它。就把它种植物进去，刚刚那个椰子啊，这个刚刚有一个类似的啊。观音的侧脸你们看得到吗？冠冕还有璎珞，哦，黑的饼，这是我写一个弯，我每次写的字都不太一样啊。你们现在看到就是在我第一本书里面书法的作品，刚刚那个是人生哲学四个静，现在是静心。这个是送给杨爷爷、杨恩典的爸爸吧，六个幼儿园的爷爷大爱。这取自《论语》里面的“游于意，至于道，聚于德，一于人，游于意”。刚刚也有另外一个落山峰，也有不一样的落山峰哈。人生都在落山峰当中挺过来，在逆境中。这个是稻香，一笔完成。刚刚我说有可不可以？有没有机会讲那个作品跟这个桃有关系？这个砍秋啊，这个都是一笔完成的。薄，都是一笔，看起来就很薄，也都是一笔完成的。静罗松罗，松罗在代表是男女嘛，夫妻嘛，静代表这个是鹅。我跟王羲之先生致敬的，他很喜欢鹅，我就写。这是我太太，我太太七年前就上天国了。然后我这本书是也是跟他做一个致敬，这样渡，渡是用桥梁，圆这是一笔完成的，都在这一本书里面。然后你，这里台南文化中心那一支大笔今天没有拿来，我写府城奠基四百载，那旁边那个服务的是清凉音的里面的小姐。我在写这个啊，因为那一支笔是刚买来都没有动过了，啊也。他们就说：“老师，那你都不会怕说写到最后没有位置？”我说：“我从来都没有想过嘞，我就很自然这样写下去了。”你们注意听，这边有一个美丽的错误。其实我后面已经写到三了，结果写错了，刚好念到四百载。我是啊，这边那凹，你也看我底下，底下盖六块对吧？没有人看得出来。我在想说，我怎么把它一两笔就把它三凹成四就对了。啊，你假装底下哈，好破。一笔就把它完成了，真的没有人知道。我后来有跟里面的主管讲，他才看出来这样。因为我们的府城奠基四百载嘛，那我写去另外一个，等一下会看到文化展演三十年，结果我写去三。拍手，拍手，拍手。好，我们是一个没有名气的人。所以呢，当初要去表演的时候，又是早上九点，然后呢，我说宋老师，我来写一个春联哈，把人吸过来，哦，就写一般的春联。王老师，你是写大气的人呢，你怎么写那么小？后来我们就去买这个纸，四张纸1.8×4嘛，把它用起来，然后就临时去买一支大笔，哦，就开始写了。那个他们的主管本来是看不知道我要写啦。伊就是讲，伊要去高雄开会啦，甲我介绍了，就要去开会啊。结果看我字一写吼，他就马上打电话请别人去开会，他就扎扎实实坐在晒太阳，晒了两个多小时，看我写字跟演讲这样。所以呢，等一下为什么就是要用写字来吸引你们？
要来博取掌声的，他点下恁的掌声来，好我较济呢，好，好不好？先来一个试练练习一下，好好，谢谢谢谢。刚刚有一个问题哦，很多人会问说，老师，谢谢，你要现在要写书法写大笔的人不简单，还要在地上，谢谢你，那更何况是说你完全不知道那个我的规格啦，就是说你会不会因为这样写到最后没有空间呐、啊？那我跟他讲说，也不会呢，我就很自然去写，可能就已经习惯了。大概我写到第五个字会往后面看一下啦，我就看那个空间再来做调整。各位待会会看我写字哈，你会发现我的字是跳脱我们所谓的正统的字。哦，正统的字我也写过了，可是可能那不符合，那你天生较袂骨，较袂肉啦，所以呢，可能那个正统的字不是很适合我。问人家讲说你，老师你这个字怎么写？我说先去学正统的字。你的笔拿的文字后，他过来写这啊，然后不要去跟我学，你去欣赏，那到最后有没有变成自己的东西？我的朋友不会称我书法家，会称我为书艺家，原因是艺的这个东西哈，就是很，就是它就是比较主观性的啦，哦，我人感觉水，我人感觉不水，就是这样。那因为写大字，如果你们写书，我知道很难写。原因是因为写小字，你可以看到整个架构；大字的话，像那么大的，我根本都不知道我怎么写的，歪来歪去这样啊，好、哦，就画来画去这样。刚刚我讲说哈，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哈，这个是我对乐的第一个诠释哈。那第二个，刚刚我是用我的墨，然后呢，我们知道哈，像我们写这种大字的人，尤其口哈的拖哈，一笔完成，他那个纸啊，那个墨一定要沾很多。各位刚刚有看到，可是这个纸，如果你跟他找到的这个纸不能跟他交融的话，那就会变成怎么样？没办法呈现这样的一种感觉。你太过高，拖不到后面，你太过薄会拖破去。所以呢，我有写过一段话叫纸墨交融一乐也，人生也是这样哈。如果你是纸，你就找到对的墨，如果你是墨，你就要找到那一个对的纸，对啊。所以这个是我从我写书法里面去领悟到的人生哲学哈，这样。然后第三个啊，我有一次我好像是在新书发表会还是演讲，我讲过一段话，大家有人就很感动。我说其实对我的人生来讲，快乐是使我成功，不是成功使我快乐。我从来，那这个成功的定义因个人而定，我是一个很快乐的人。可是呢，为什么等一下我要讲弯的哲学？我今年43岁，属猪的，谁属猪好像44岁，可是呢，对一般人来讲，我是比较年轻的，所以要讲这个弯的哲学，老实讲有一点嚣张哦。这边还有很多的那个前辈在这边哈，我们见过面哈，是不是啊？我记起来了，哇，你真是言而有信哦，真的很棒，谢谢你来的。好，那我待会就在我的生命里面哈，会讲我的生命五个弯。这五个弯里面哈，对比较年轻的一些朋友来讲哈，我确实是属于他拍命的啦，可是准备要死啊，可是又有那么的快乐，是因为我每天很乐观在面对我的生活，对啊，所以我觉得我很成功，我很快乐，因为我很快乐哈。是咪公告家同雄嘛，观众能爱搞啊，谢谢谢谢谢谢。好，那安贫乐道也是哈，人千金难买少年贫啊。当你是在贫的时候，当你不为所用的时候，那一般人可能会选择自怨自艾，
我选择的是一个有机会去做跟颜回学习，有机会去跟所谓的庄子他们学习，哦，那待会有一些话都会引用他们的话这样。那一个最后一个哈，只有播种者才可以享受真正的快乐。我是一个，我所学的这些东西，我学无常师，没有一个真正教得出来的老师，表示说我没有去师承任何一个老师，包括漂流木的创作，包括雕刻，包括那一个我的书法这样。所以呢，我是亲自一个人哈，一步一步一步一卡印，你慢慢来刻出来，刻出来，刻出来。而我刻出来家不是为了什么，为了买卖用的，也因为不是为了买卖，被我的伯乐看见了，说我有机会写书，然后透过宋老师啦，哦，也文笔好啦，我的文笔比较差这样哈。那这个是我们透过第二个部分，我这一个以墨说法，哦，用我的墨来说这个字，并不是佛法的法，是讲这一个字里面我领略到的人生故事。我分享出来之后哈，就用各位你们也可以看我的字去感受去领悟这样。那第三个部分就要进入我们今天所谓真正的主题。这个第三个部分，我会一开始会先讲我从大自然里面讲领略到的弯，然后呢再把它弯到我人生的五个弯，最后我们再从这个弯来讲给的故事，给的幸福。刚刚你们知道这什么树吗？刚才我在你们的外面，在我们站在冈山文化中心的那个旁边有看到这一棵树啊，哎，不是，哎，不是，解同的叶子很像，对不对？其实这个大部分，伊甲我问啦，哎，王老师，正好这种树啊，这叫黄槿呐，对吧？咱古早人叫桂树啊，对不？哎，正好桂树啊，一般桂树啊，就拢伫海边啊，吼。那我说，这边人家拿来种的嘛，啊，因为这边的天气适合。桂树啊，你看它叶子那么大，哦，它这好，包括你刚刚讲的那个血同，就是在热带里面的一些植物。那有一天我就在换盆的时候，我说突然哇，这个弯的真是漂亮。我突然想到我的人生，哦，我的人生也是在弯啊。然后呢，我当下哈，我是一个，我刚刚讲我不太喜欢碰电脑，我喜欢是写字，所以我有一个很大的企图，30当凹50当凹。如果各位都还很健康的活着的话，一定要去看，我一定会办展览，是看我所有的字。你们有记得看我的硬体字毛笔那个圆珠笔啊，跟毛笔几乎是一模一样，看过人都知道我是喜欢用抄的，只有亲自抄过，只有亲自做过才会留下印记，才会留下痕迹这样，才会感动这样。那既然我是一个喜欢写字的人，不管是写书法或者一般的我们那个书写的文字，我觉得社会演变到现在已经是电脑化，日新月新太快了，快到我无法呼吸啦，所以我选择一种逆向思考，有时候慢慢来就是最快的速度，哦，所以我用慢慢来的速度。那我当下，啊，我旁边都有笔啊，好，我手洗洗了，我就紧冲了呀，因为我马上想到了一个哈，筑湾则浚，腾湾则任，水湾则流，人湾则治。这一篇是我的文章，我只能写这一种100字上下的，只要超过100字的都要交给宋老师，哦，对吧？我当下就有一个想法，哦，我先把这四句先把它想出来，然后呢再去写这些文字，哦，我念一次，哦，我说弯，这一段话有在我的书里面，我说弯是一种哲学，也是艺术，直固然可速成，却少了张力和美感。生命若要活出精彩，就必须在弯处中展现。哲学与艺术皆蕴藏丰富的生命哲理和美感，而弯即是最好的体现。树弯则浚，藤弯则韧，水弯则流，人弯则治。哦，哲学，你们知道哲学在拉丁文是什么意思吗？跟我人知道，人知道马上上一本书。要不要猜猜看？我跟你讲，哲学在拉丁文里面就是智慧的意思，也是佛教里面嘛，佛教有讲说不见烦恼不见菩提，菩提有觉悟跟智慧的意思，它是相通的。树弯则浚啊，你如果去山顶，你看到黄山的美，一定是看到那个整个碧绿千仞，然后从那个山壁里面有一棵松树，这样有没有这样飘出来？它有在滴滴的吧？没有，是这样飘出来，它的叶子也不会很多，就像刚刚那一棵
文人树的场景是一样的，因为树大招风嘛，对不对？木秀于林啊，风必摧之。这大自然哈，如果哈各位了解大自然，如果想要了解人生的话哈，请走向山，走向海，走向田，跟那一些大自然以自然为师，你会发现真理皆出于大自然。啊，我在山海田长大的，现在也前一阵子也都在从事生态导览，然后自己也做一些盆栽。哦，我们待会会来分享这个。我来简单的解释一下哈，树弯则菌刚刚有讲哈，你看哦，这个树为什么要弯，你们知道吗？树弯哈不外乎有几种，一种就是它碰到了障碍物，所以呢，当它如果把可以把它击破，它就击破；它不行的话，有没有？它就会跟人家，它不会执着，它会学会转弯。可是只要是弯，哦，就会受伤；只要是弯，在下转弯处一定会受伤，哦，所以呢，那个地方。人类当然是没有生命的，他会做补强嘛。可是有生命的东西有没有？他也会补强。他怎么补强？他有一个治愈能力，他会在那一个地方修补。如果各位是玩木头的哈的一些爱好者，你会发现那个地方是最硬最香。哦，他要转弯嘛，他要支撑那个地方哦。还有一种就是他被破坏了。他斩下来，他被可能天灾人祸啊，所以他要绝，他身体自然会转了一个弯，那个地方就会形成所谓的树瘤。你看这，哦，如果你用锯子来锯哈，这每一个转弯的地方就上钉的掉啊啦哈，大家叫拍断手骨钉得用，确实这样哈。哦，那藤弯则韧，我在剪漂流木的过程哦，你会发现哈。嘿，树啊，这大长无唔对，你家机会吼，除非伊个树啊本身足顶无来，顶拢爬去，啊顶呢，顶拢袂，所以呢，啊这个跟它的韧性是有关系的。在大自然法则里面，藤在原始的森林里面，因为它没有一个很强壮的树身，因为伊唔是乔木，它也不是那一个灌木，所以呢，它为了争取光明，为了争取阳光嘛，阳光代表哈是生命嘛哈，所以它要怎么样？他得要学会转弯，然后呢，他找到一个支撑，他就不断的往上攀攀攀，所以他不断的弯弯弯，所以呢，这个过程也先呼吸，爱有啥，爱有弹性的，爱有弹性的，说这个就是藤弯则韧哈，水弯则柳。刚刚那一个是不是主任哈，或是他们那个引言人刚刚讲到哈，其实水之所以会转弯没有错，大自然法则是因为他碰到了一些所谓的障碍物，可是水代表智慧啊。水就是智慧啦，你看啊，查甫人生水啊，查某人生水，查某人嘛，啊，所以这家伙啊，跳啊是查某人啊，查甫人，女人，我在我的认为是女人啊，好、哦、好、哦，在我的认为是女人，男人是在外面拼，可是呢，因为女人展现的就像藤一样，好、哦，真的是这样，女子虽弱，为母则强，在场的妈妈如果认同的话，请拍拍手，啊、哦。啊，在场的男士，如果你不认同的，请拍拍手。哎，都认同，你看哈、哦，是太好了。那一天去熊中演讲，就有一个先生就举手，他有点不认同。后来我就跟他解释，我说你看起来是一个男生没有错，可是你骨子里面有女人的纤细，对吧？结果他们那些那个读书会的妈妈说，哎，对，那个这一个学校的老师嘛，哈，主任，对他就是一个很纤细的人。为什么呢？因为我了解他。为什么？因为我在做爸爸，我也在做妈妈，知道吗？所以呢，我的人生，等一下你们听到三四，我的人生三四弯的时候，你就知道说，查某人会使做的，生囝了，其他我拢会行啊。而且我做的比大部分的女人还要好。好，不信的话哈，我们会后来 PK 看看哈，好不好？那个水哈，它遇到障碍，它就会旋转的。然后我写水弯则流，流哈，流水不浮嘛，哈，复苏不动嘛，动也，因为它动，所以流代表源。我要强调是一个源远流长，代表一个源源不绝的时候。有智慧的人哈，他遇到逆境的时候哈，他没办法冲过去的时候，他就像水一样哈，弯过去，好，然后呢，在哪里跌倒，在别的地方爬起来之后，他再来地方看，我为什么这个地方跌倒，我。如果我有能力，我再去试看看。水的智慧就是这样。所以呢，第八章《道德经》里面“善上若水”嘛，水善利于万物而不争嘛。哦，处众人之物，故几于道，是不是？哦，
然后呢，人观则治，我写了很多这一种我的人生感悟，最后一定会讲到人，这个人观则治哈，你看有你会有不喜欢弯腰的人吗？是不是？你看我们来的话介绍的话，吼，我是今麦有啦较无好呢，无我较早真正顶啊到这，互恁感动，你感动，我搁顶一届哈来。会有不喜欢的吗？每个人都喜欢弯腰的人，真的哈。所以呢，你看到现在已经机会不多了。如果有机会往嘉南平原或者台东那边慈善，你看到那些农夫在弯腰插秧，会不会感动？一定是感动，真的是这样哦。那现在比较年轻的人比较没有机会了，因为我祖孙很多是看我阿公、阮厝边隔壁，那不是掠鱼的，是捕蝉的，下好边啊拢蝉，阮家附近拢蝉。所以我看很多，当时小时候你是不会感动，现在当他失去的时候，你再回想的时候，你就会感动了。这一个刚刚听到王老师讲那么多的弯，最近我刚好跟有一位精神科医师林根新医师在准备要合作一本书，那他就提到说现代人真的很焦虑，所以现在有很多的那个忧郁症，对不对？就是说我们过去老一辈因为现实生活环境本来就是经历很多的挫折跟磨难，反而生命力是坚韧的。我们以前很早以前，比如说我们的爸爸妈妈那个时代没听到人在自杀的啦，再怎么苦的日子，日本时代那种没有饭可以吃的日子一样都撑得过去。可是为什么现代人生活这么富裕，然后精神这么匮乏？之所以会得忧郁症，就是他不知道日子为什么要活下去。那天刚好有朋友送一本书我在看，然后他举一个例子，那个例子真的是很震惊。他说那个尹衍梁，他26岁，他们家人给他一张那个财产，就家族的那个资产表，他一看，他26岁，他个人财产已经上亿元。然后就在那个当下，他突然想到，他有一个朋友不久前自杀，为什么？因为那个朋友也是一个富家子弟，就是说他的人生到20几岁，他几乎该玩该享受的全所有的事情都经历，然后突然觉得那他活着干什么？太好命了，那说想好命也是歹过日子，太好命了，所以他突然找不到任何生命的意义，所以他就自杀了。所以我们常说有时候逆境其实是给人养分，我们从逆境当中要看到那个上天给我们生命的礼物是什么。可是哈，我刚认识王老师，就是去年我们合作写书的时候，我在听他讲他的生命故事，我常常听着听着就说，哦，黑脑怪我们这边那鬼，你会发现说，看他很乐观，每天嘻嘻哈哈很开朗，可是怎么他的生命经历是一折又一波，一波又一波，然后以现代人抗压性那么低的标准，我说，哎，像你这种人哦，自杀几次都不为过，因为听起来实在太苦了，那。我们接下来就要进入他的人生经验。那后来他说他找到答案了，因为他的苦可以给很多人安慰。当人家听到他的故事，就是说啊，人黑暗你要拍鬼就得一点鬼啊，我们为什么过不去？所以我觉得说，我们其实是在寻找一个让我们更珍惜生命的机会。那这个机会绝对不是从郭台铭身上去找。也绝对不是从那些富三代的身上去找，而是要从真正的，从他个人的那种有强韧的生命经验当中、生命经历当中去找到那种内在的力量。那我们就来看看哈，王老师的人生。他说他人生，他目前为止归纳五个弯呐。我讲哦，阿里玛今天弯个就弯了，那每一个弯都很精彩、很有趣哈。我们就来看他的生命之弯。第一弯，造命者天哈，这个很特别的啦。因为我从人生剧本的改写，山海田的滋养，在讲这个之前哈，我讲一句话哈，确实啊，逆境真的是一种养分的培养，一种机会嘛。庄子说哈，水积不厚，无以覆大舟。哈，水若无够多哈，船也不大只船也无法度浮起来啦。风积不厚，无以展大翼啦。风如果哈没有办法很大的话，那些老鹰哈无用武之地啊，真的是这样。反而那个它的那么大的翅膀反而是害了它。那我引用一下那一个，这个我不知道是不是尼采的啊。他说，痛苦之人没有悲观的权利哈，悲观之人必定痛苦。所以呢，我不想要怎么样选择哦，我都已经在弯了，已经很辛苦了，我还要选择痛苦。
不行的。我从小到大是一个很快乐的人，待会我的第一弯第二弯我就会讲得非常的快乐，也不因为太快乐，因为没有所谓的逆境，所以你不需要琢磨太多。不过还是要跟各位分享一下，因为他要做一个比照。我的第一弯造命者天啊，我出世了民国60年12月，那个时候大概是那个时候大概40几年前的时候，我的生母，我上面有三个哥哥，一起上甲到要跪下去，所以呢他不想要再生了。我的姑姑他更离谱，他生第一胎是女生，第二胎就不敢生了，流产。所以呢我阿嬷就说，我跟你说你们两个再拼一下，如果要拼得到就把他吃下去，很开心，如果拼不到的就怎样，就对换家己亲戚，更就是同一个宗嘛。好，来，两个嘛真厉害呢。我说为什么造命者天呢？不是要拼囡仔就拼囡仔的呢，不是你要上个阵就上个阵的。他有可能讲，这对翁仔某同一对翁仔少少的，咱来不可能安尼嘛，对吧？所以那个时候，老天爷就给我安排好了。所以呢，两个都怀孕了，两个妈妈都怀孕了。那我跟我交换这一个表姐她急着出来。他先出来一个月，很可怜，可以背后靠呗，都不敢背后靠。当时可不可以照出男的是男是女？不行嘛。所以我的养母就是我本来要叫姑姑的这一个生了第二个女的，我来讲重男轻女的情形之下，那个我的养父后来成为养父，就是他根本不去医院看那一个我表姐的啦。那他。你想想看，一生丢牙嘛，他现在渴望的是什么？人的心有主，做主事的嘛，他就希望他的啥呢？他阿嫂对吧？上好吼，生查甫的，就是第四个就查甫的嘛，你不才会对话嘛，对吧？不然人也拄好生丢边呐，哎呀，对。结果呢？天还真的是有咧想很有宝贝，我出来了，33天之后我出来了。当然，在我出来的圣赫啦，前五天我的那一个要跟我交换这一个表姐，伊得去先报户口啊，你晓得吗？伊得先报户口。结果我一生出来，果然是男的，吼，这边要生查某，我的生母敢会欢喜？伊袂欢喜嘛，你敢知影？结果我的养母吼足欢喜的，你敢知道？就迄个鼻抱出来啊，所以我一出生就被抱到我的养母那边。结果两天之后，我的生母才回乡。还给他抱回来饲奶，饲一个月，饲一个月了，就正式的仪式吼。所以吼，讲起你卖你给他抱呢，因为迄犯法呢，因为较早吼，因为阮咧亲戚咧伫内底咧，好像是在那一种那个户政事务所咧做工课啦，吼，一个阿张啦，那阿姑啊阿张，然后就帮我们又这样我的生命就这样啊。所以我说，造命者天，我能不能决定？不能决定。各位的第一弯也都不能决定。无可能的代志吼，要只要你妈妈的巴肚，拢无可能是你会使决定的吼。所以，那我要讲的，我的第一弯的年纪大概是从我出生一直到国中三年级，这个过程里面太精彩了。我家门前有大海，后面有山坡，四周都是稻田哦。我讲吼，这边比较上了年纪的一些长辈或者一些有前辈，大概你们的环境吼，山不然就是海。不然就是田，大概都有啦。要像我这脚的吼，有山有海有田的吼，这个是大自然给我的恩赐，给我这么好的境界。我小时候不知道那个是非常的幸福的，是在天堂的。我家离海边，民国66年塞洛马台风，你们还记得吗？哦，你这哪是安尼点头啊？咱40-50岁以上啊，那个时候我6岁，海水倒灌过来。我们那个海边离我家大概这边到摄影师大概二十几公尺，然后呢，大概不到20公尺，然后就下三个沙牢啦，帆波堤就接触到沙滩，一直往那边过去还有几十公尺，那往长的呢，好几公里。你有听过凤鼻头不？凤鼻头、大林埔、红毛港知道吗？红毛港灭村了嘛，就是这远远好，这个海岸线好几公里，好漂亮，一定是没毕业啦。我们那个真的好漂亮，山峰台就是把你挂起来，海水倒灌掉，弯刀就是大三合院，我是亲眼看到瓦房是安尼一贴裂，然后我是躲在那个大的，较早的饭桌啊，会看拢足用的，
因为最惊冲伊。阮家吼，迄个时我知影啥物货叫栋梁啊，你敢知影？听甲剩迄支中迄支茶，啊，知影啥叫栋梁？那个情境我都知道。啊，后来因为八八水灾里面都有我的好朋友嘛，我一一的进去找他们吼。这个就是不是今天的主题吼，我来讲头前有海。说我小时候就在海边长大，大家嘛去呀。你刚刚看那个螃蟹嘛，那个叫鬼蟹，学名叫长眼角蟹，专世界招想进来，一秒钟跑3公尺。我刚抓的这么大有没有？现在灭绝了，有的话都很小的，因为在大自然法则里面，只要人类到的地方，就是什么？就是他们的地狱。只要人类不到的地方，就是这一些万物除了人类之外的什么天堂。歪曲漂流木啊，那为什么还有一片海沙滩呢？因为山台挡住了，伊无法度甲开路过。因为海捕新生地已经把我原来小时候二三十年前的那种天堂，全部都变成的什么那一个啊？我是讲地狱啦，因为我确实真的很不喜欢，因为你只要去休息，用货柜车底下来找啊，很危险，很危险的，乌烟瘴气这样。我小时候还好有在天堂过了，知道吗？所以我现在虽然我们的环境已经不是天堂了，所以我三四万里面会介绍，我不断的在寻找另外其他的天堂，好，这是厉害的。所以我每天看到那些渔人半暝啊去外去钓出海，然后啊出海钓鱼，啊差不多6、7点回来，来煮饭哈，这个过程都烙印在我的脑袋里面哈。然后以前的生物，一年四季多少海边的一些。我们要钓鱼，根本不需要去买海虫啦，都季节到啊，就会使钓啊。吼，迄贝壳啦，迄什么小酒类啥，迄拢一大堆啦，螃蟹一大堆，随便钓鱼吼都一大堆就对了。现在都没有了。吼，那我讲到山啦吼，我们后面有山哦，啊，现在山呢围起来了，然后呢在做开采，因为什么？因为受山柴山遐，敢不可以在做开采？不，无啊嘛。所以当各位都在享受那边的好的风光的时候，就有人要遭殃了嘛？谁要遭殃了？凤鼻头山的喜欢到鳌山，好，我很幸运，它还没有封起来的时候，我每天不是海就是山嘛。春季的季节，对吧？我得去来底，还有这些圳沟，很多小溪流，然后吃钓啥啊？那边鸡啦啦、土沙啦、河流鲜鱼啦，对，是这样哈啊，这个好多。然后肚子饿，现在是什么水果的季节？你看啥？山野青对吧？我跟你讲，只要有头班山野青的人，举一个手的好无？啊，一定有诶嘛！哦，那是方向，一定是超过40几岁啦。有足侪人拢无诚实哦，你敢知啊？说你知道吗？那一种山头班山野青啊，都唔是条讲要个头麦咧，爱得有时得落个遮，咱行过都要挡掉啊。你看啊，得落个慢来啊，无变呐。啊，他们家家户户都有养什么？高啊，所以这个情境我都知道。然后呢，你们抓那些鱼，好快乐，好快乐啊！抓鱼回去会不会被打？会嘛，对不对？说一定要被打，打过必留下痕迹，然后呢才有回忆嘛，还有同趣。小时候也是这样。那田呢？这个季节如果绿油油的稻田，全以前还没有撒那么多农药啊。你看嘛，开始撒农药，大量什么时候？民国67年、68年。为什么你们知道吗？因为当时哈，哎，这边的那一个前辈哦，你想想看，迄个时阵礼拜天休困，礼拜六半工，台湾都在跟流行嘛，有人底下蒙拉兼水果，拢会准高蒙拉对无？等下就采去炒，炒一炒之后有呐，做烧酒哦，还配烧酒。那个时候全国就开始在做这一，很多人就去抓这一些拉。落雷啦，这种结果呢，快要吃光了，剩掉的马利亚去，所以政府就想说不行，就引进了什么福寿螺啊，好食无？无好食，是阿根廷的，啊，无好食，就得个放弃啊，放弃掉，伊偏偏最喜欢吃稻田的嫩叶嫩芽。这个时候我们开始撒农药，那还没有撒农药那一段时间哈。我每天这个季节就是全部都是粉蝶，哇！我们的帽子是不是那种粉红、那个橘色的？啊，我就是拍鬼抓头，中岛不爱困，同学抓去遐抓嘿。那里面你要发现生态之完整
哦，整个稻田里面的生态是完整，有小蛇啦、小溪啦、小鸭、小虾啦，哦，然后小螃蟹一大堆，这边现在完全都没。我小时候是在这一种环境，一直慢慢长大，到了国小非常的快乐，每天也在学校这样爬树。然后呢，那个时候我每一个弯会讲到贵人，好，哦，那这个第一弯这里面那个在小学里面有一个我书里面写的一个书法的启蒙老师，其实启蒙老师实际上也是。我们当时都有书法课啦，就是当时我们的导师啊，叫蔡信缺老师，他的字真的很漂亮，所以这个是我第一弯里面要感谢他。一直到国中哈，一直到国中的时候也都是这样过，都很快乐的过，没有什么跟大部分的人都一样，没有什么好来分享那一个弯的哈。那第一弯我还要感谢是我的父母亲，除了天之外，父母亲哦，还有那一天。哦，被我破坏过的，被我残害过的那些小幼苗们，哈，对，让我现在知道说自己眷恋深重，所以要好好的爱护大自然。那我们把它跳到第二弯，哈，逆命者开始在逆命了哦，逆命者吉。我刚刚讲国三，哈，是很有趣的，跳脱正统的学习之路，从升学班到放牛班，领导统一的养成。第二弯就是从国三一直到当兵这段时间。还蛮长的，我国三的时候 A 段班呐，当时每个人哈，那无法到 A 段班咧，嘛人爱客观系迄个老师啦哈，主任校长讲伊要入去 A 段班，而我哈很不幸被选进 A 段班，所以我想想我要抗命，我要立自己的命，所以呢，全校就我一个去找教务主任说，本人不想要在升学班，我要出来。爱的一直给他挽留不住了。为什么？因为那时候有一种东西更吸引我，叫运动，叫打篮球。我从小哈是一个非常的不乖，我有一个心地很善良，我有一个很善良慈悲心呐、啊。可是我非常非常的不乖就对了啦。我常常在我那厝边每一个老人家哈，大概都我用三字经标过了啦。反正我妈妈只要我妈妈是环保局人也少了哎哈，只要一回来一定是有人就来告状，然后呢。我一定是被掌嘴的啦，所以我那个哦，那个为一级的到八级的高级的，我是安尼滚瓜烂熟，吼，真正是有厉害。嗯，场合够录音的关系，咱就无适合吧。好啊，我真的，我没有录影的时候，我真的是也有啊、我都会讲说这个哈、哦，只是分享哦，这个没有恶意的哦。我去明阳中学第一次去上课就是这样，飙三字经，飙起来一下，恰冷恰红的遐的小朋友，嗯，我、哦。人家老师来都是疏忽啦，吼，啊，无就是一种嘿基督教诶，吼，那边的好那一些老师啊，啊，为什么我就飙三字经呢？飙完之后跟他讲说，里面会的老师都会，可是现在老师站在舞台上啊，讲台上跟你们上课讲孔孟老庄，你们以后也会，信不信啊？后来呢，他相信了，因为我两年之后有没有？他准备第三本书是要写着我跟他们的互动啊，这个我们再拉回来哈。那我那时候喜欢运动啊，那运动的时候让我每天非常的快乐，我每天让我的生命那个时候找到了一个立足点，因为上那个国中的课程是不是压力很大嘛？哈，说我完全出来了，我那时候最感谢就是我的父母亲，他完全不管我，你看那嘿啊，有的卡骨的个右蹬啊，好不容易进去 A 段班的，你还要出来，所以我就出来了，出来我每天就去运动。运动的小孩，学音乐的小孩，真的是不容易变坏。你知道为什么吗？我四点下课打球，打到七八点回去洗完澡，有没有体力出去外面拉拉蛇？没啊，所以我还要八点就睡了。然后我从来到此刻，我的一生到现在没有赖床过，哦，没有赖床过。啊，您听到这都没给我感动一下。好、哦，哎，谢谢。真的不简单呢，因为真的是这样。所以我很喜欢运动，在运动的过程里面因为我们那个乡下哈，那场地之外，我曾经写过一段话哈，叫“每道疤痕都是骄傲，每道疤痕都是骄傲”。我规身躯啊，一骨头磕啊，只天遐天遐天，只磕起来骨头往起来，规个手内底拢疤痕，身上拢足侪疤痕，都是那时候很多都是运动来的。可是运动里面可以让我们有坚强的体魄，还有运动家的精神，还有那些运动员里面，你会去跟那一些老大哥，
那一些，你看他们展现出来那一种气度，你会把他当成偶像去学习。所以各位的小孩，如果你的孩子对哪一个喜欢运动的明星当偶像，你要鼓励他，哦，你要鼓励他，真的是这样，哦，那一直这个就，然后到了专科，哦，还有国三联考的时候，我时间记错了啦，你看我多混就好了。结果我去的时候，人家已经 全校都带走了。结果我有穷一个，我自己坐车，因为为什么我那一天穿着吊嘎，然后穿着就类似这种很宽的，然后不像学生那个头发有没有？阿尼伯，你嘛吹公鸡耶？然后我就到门口那边，警卫先生看到我，想说这个应该不良少年哈，不是学生呐，啊。结果我一直等，看都没人来呀，啊，我开始慌了，我就去问那一个警卫大哥，阿公，哦，你要考试哦？啊，你是啊，你是啊，人炸车拢上去啊！而且我就坐计程车去的时候，过没有几分钟，当当当当，我就进去考试了。50分钟之后可以交卷，我就交卷了。因为当时我不想要读书，我还是想要运动，所以我想要去读一个高职，不是读立志就是中山。后来这个时候产生一个变化了。我那时候我在那一年嘛，暑假我就去那个打工。我的堂姐，这是我第二弯里面要感谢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人。我的堂姐当时是雄女，好，然后她跟我讲说，她好像刚考到大学，她说志扬啊，我跟你说。你的个性太适合大学了，可是呢，大学又不好考。以前大学很少嘛，无像即马7分、10几分就使考到嘛，吼。你看即马考不到，我还是真困难的，对吼，非常的困难。当时你如果考不上大学，你要读一个五专，你在五专在大学一定是可以当风云人物哦，风云人物就是太吸引人了，你知道吗？我就毅然决然跟我爸爸讲说，爸爸，我要去补习。哦，爸爸。哦，你要补习无？啊，钱客气，阮家是足善的哦。阮爸爸就是咧捡，就是垃圾车顶管。较早无，较早即摆叫垃圾不落地对吧？较早是有无？垃圾车后一个人徛伫顶管，无徛到那山来有无？你就丢过来，他就我爸是这那个的，啊，我妈妈是扫楼的，这是他们的职业。可是他父母亲却是我一辈子最大的骄傲。我在他们身上学到太多了，我希望等一下也可以分享到哈。那我爸就拿钱给我去补习了。那我就去补习，补完习之后就考上高雄海专，啊，因为国立的嘛，高雄海专考袂到，啊，就填嘛，一直较早人就安填落嘛，哦，啊，你要文藻考袂到，哎，私立袂，我嘛无几项读，哎，高雄海专基丁，哎，开始填电信通讯袂到，第二造船，哎，考上了，哦，基丁啊，啊，就去读了啊，去读的时候，咦，啊，我读造船科，我对那个完全没兴趣啊，啊怎么办？还好没兴趣。你要来啊？为什么呢？如果有兴趣，就不是在这边上跟你们演讲了，因为没有兴趣嘛，所以我进去，我开始社团，有没有？然后参加球队，我不是打球打最好的啦，可是只要我参加哪一个团体，我可以很自信的跟各位讲，我必定是那一个领导人的，这个领导同意就是我要讲的，我因为哈，因为我敢，因为我很真诚。所以喊口令啊，一四怪声就大声，哦，这么响就大声，就是讲个题外话好了。我妈妈现在哈，养母现在在失智，很严重。那有一次宋老师去我家，就要说要陪我妈妈走路，啊，我就跟他讲说，记住哦，我妈妈会捋屁哦。结果行一点钟了哈，捋屁11次的什么呢？宋老师，我跟你讲，吼，还有够歹饲的啦。哎，安尼好啊，安尼好啊，好干我啊好，就说我哭，我妈也哭就对了啦。你看嘛，一直哈屡毙11次。我妈曾经跟我讲过哈，说以前厝边隔壁这侪囡仔嘛，同一个年纪差不多嘛，别个人拢好个烧声，像我也未烧声啦。啊，你看嘛呀，所以我讲话非常的大声。如果在室内的小型的一种演讲，我是不拿麦克风的。因为我揢麦麦克风，我就想要唱春夏秋冬啊，吼，我特别唱飘飘七头人啊，吼，所以那一种感觉很不自在。是后来慢慢历练了，吼，慢慢习惯了这样。那来拉回来哈，讲那一个，那我在海专里面就是学习这种领导统一，那分数都但求跳过去就好了。哎，因为咱吼人缘好啦，人缘好，因为咱当主管嘛，又当中队长，又当篮球队长，所有的全校喊口令的啦，科里面喊口能烂嘛，吼。啊，你知影专科迄主任啦、教官啦、老师啦，写个时阵对无？哦，这边如果有老师吼，哦，你们就当成没有听到哇，校长弄底下嘿啊，
我真的是很匪类，我哈、哦、考试哈、哦，主任就会，我考试都不写啦，然后那个主任就过来，哎呀，完蛋，他想要给我分数，我也不写怎么办？他就去找，哎，那个某某人杨嘉欣，哎的，哦，胡成伟，班长啊，不，中队长，这个某某人作弊的，啊的，蛋要给我，意思要冲三回，叫我紧抄抄的啦，伊还会使给我迄个分数啊，我还是不抄，啊，你知道我几分吗？我99分，所以你知道吗？我要讲的意思，像这个主任就不是我现在要感谢的人，他确实他让我分数很高，他也知道我不喜欢读，可是他知道我有功于科里面，我帮助科里面做太多事情。可是呢，当我在回想的时候，这个里面这个时期里面，我最感动的就是差一点让我不能毕业的那个刘主任，台南。所以我去年去写那个大志有没有？我就请他来，他后来有来，那天他还有印象，我看到他，我真的是快哭了，我真的是在舞台上跟所有的人讲说，我生命中很重要一个老师，他让我知道什么是真正的老师，他来听我演讲，而且他是生病的，后来才知道师母也癌症，他很难出来，因为那一天来我是90度的给他鞠躬，啊，因为他眼睛有问题，所以他戴个墨镜，所以现场的人就因为。就是老师的老师嘛，哈，然后就拍拍手这样。其实出社会知道那一些在学校里面对我最严的那个，哈，然后呢，那一个老师敢处罚我的，哈，那个才是真正的老师。对，那个当时那个是我的逆境哦，因为意气风发啊，差点要袂使我毕业吧，你敢知道？哦，啊，后来呢，很多的教官去帮我说了，他还让我有机会。他如期毕业啊，然后去当海军，这样哈。我记得今天好像是什么国中会考，是不是？我到现在不知道什么叫会考。那王老师，我们两个在车上聊，我说：“哎，现在怎么又多了一个会考？我以前听过机测，然后我现在还搞不懂什么叫会考。”你讲哪单冷哎，囡仔吼，可能不得管你什么考了，反正教育怎么变都无所谓。可能啦，因为在我们的观念里面，生命的路不是只有一条，那条路不是叫升学。每一个人其实要找自己的生命方向感，也就是说，我们从小在看孩子、陪伴孩子的过程，其实是在帮助他找他自己要走的路。那王老师常常说，他妈妈会讲说啊，伊拢讲伊妈妈会甲伊讲，伊对很对不起他啦。他说，因为他小时候都没有时间管他，因为忙嘛。基层人回到家，他说他妈妈，他印象中他妈妈回来就要赶快去黄昏市场买菜，然后回来料理三餐，之后就是打理一切。哪会管他功课好不好？可是他最终他最感恩的就是他爸妈从来不管他的功课，所以才能够让他哦说要从放牛班到说要从升学班调到放牛班就自己调出去。我在猜他爸妈搞不清楚他到底念什么班。那我们现在呢？我们现在孩子其实有太多的压力，因为父母有太多的期望放在孩子身上。然后甚至会把我们自己当年没有做到的，我们的某一些遗憾，会寄望在孩子身上。我自己在从事幼儿教育，有一次，有一位朋友带一个医生到我们学校来，然后那个医生就是这样参观，因为我们学校叫华德福教育，我不晓得在座有没有人听过。他那个教育模式是给予孩子自己去寻找他的方向感。然后那个医生听一听，他就说：“哎，我听了觉得很感慨，因为他40几岁。”他说：“我人生活到40几岁，我突然觉得说，我没有一天是为我自己而活。”他说：“我小时候在兄弟姐妹当中很不幸，比哥哥姐姐聪明一点，所以爸爸妈妈就把全部希望寄托在我身上。所以他永远就是要考第一名，考第一志愿，然后到医学院，现在成为医生。那当他40多岁开始回忆他人生的历程的时候，他觉得说，他自己好贫乏啊，好可怜，因为他没有一天为自己而活。”他说：“过去是为了父母的期待而活，现在呢，要为了太太、孩子他们的生活而活。”他离开的时候讲了一句话，我觉得听得也蛮感慨。他说：“如果有一天，如果我现在可以让我的孩子快乐，花300万送到国外，我都愿意。”我跟他说：“不用，你只要不要把你的压力、把你的寄望放在他身上，他就会活得很快乐。”那我们看到，其实王老师真的很幸运，他前面的第一弯、第二弯，虽然弯到另外一个家庭。很多人成为人家养子养女其实是很不幸的，因为他要去承担那个家庭责任。那刚刚他也讲到，他的父母其实经济情况不好。那一般来说啦，经济情况比较差的家庭，他们都会希望孩子要出人头地，要改变所谓贫穷的命运。
那一定要读书嘛。可是他父母非常尊重他，我觉得这一点是让我觉得很感动，就是说父母没有把他们的苦，把他们改变命运的期待放在这个孩子身上，而是给他全然的自由。那他自己在摸索他的生命历程当中，转来转去转来转去，他得到一个最大支持的力量还是来自于爸爸妈妈。等一下他会继续谈他开始进入他拍名来人生啊，可是他还是有很大的支持，所以我常常说你是一个幸运的人。我从小到大到此刻我都觉得是我很幸福的人，很有福气。我套用他的话，他说王老师你知道吗，幸福是什么？幸福是上天怎么样送给相信幸福的礼物，是不是？幸福是上天送给相信幸福的人最佳的礼物。对，是最佳，还有一个最佳的礼物啦。我一直是相信这样，我确实是一个真好命，虽然千金难买少年贫啊。三十几年前，我妈妈在扫路，我爸爸在倒垃圾，那是都没人要做的，经济在起飞，那个真的是没有人喜欢的，不像现在还要去扛沙包，一起去像硕士博士还去争。人家每次讲说，王老师，你妈妈的工作很好呢，公务人员呢，现在我说你到三十几年前，你再去跟我讲这一句话，我看几千块很辛苦，可是呢，我从来没有因为这样看不起我的爸爸妈妈。为什么？因为他们的辛苦我看到了。当寒暑假的时候，我妈妈会带我去扫楼，所以呢，伊即马我若再去，跟我再去看精神科啦。然后妈妈，这几年你敢知？哎呦，这哈比较安尼，我妈妈你敢知啊？我足骄傲诶，遮所有诶路你拢扫过。哎呀，拢扫，因为我会跟他一起去，他每三个月要换，所以我妈妈都扫过了。所以我妈妈扫过的地方，他跟我妈去走吼，我跟你讲，一下子我妈就走到前面，我妈走路好像在竞走啦，速度很快啦。然后我就跟她，你知道我妈为什么这样吗？因为我妈这叫职业病，伊咧扫路卡手足紧诶嘛，所以她每年都得到那一个优良的员工。我爸爸也是啊。到此刻，我妈妈，我爸爸每天带着我妈妈去爬那一个后面的一座叫清水岩，遐鬼人拢蒙阿波嘛，吼，你们如果这样，拢蒙阿波，我爸爸去那边帮人家每天清整理那一个公厕，写的该建立个金金当当。啊，我妈妈在做什么？你们知道吗？要不要猜猜看？猜看又丢，妈上一本簿啊，有没有？在那边帮人家扫什么？清水岩都是什么？坟墓，对啊，你没牙签，我无法度给你啦，拍死啦，真的，你想想，妈妈给我跟爸爸给我多大的一种福报，所以我现在很喜欢写福气给别人，因为送花者手染余香。我每一年光写春联那个福气哦，我好嘎嘎的想不，少则五百，多则一千以上哈。好，我们来讲这个，我出社会之后哈，我人生转了一个非常大的弯，这一个弯是一个不可说的。我现在出书了，各位可能是听到我第一次公开场合讲的。我第一个讲的是我太太，她到天国了。第二个是宋老师，因为他采访我。那后来有一些人也私底下听我讲过，在公开场合我第一次讲的，一个莫名的一种坚持啊！你因为我刚刚讲过了嘛，我从出生就跟人家交换，对不对？啊，我跟我兄弟。没嘛，没，有一个姐姐，还有一个妹妹，就是我的养母哈，她上面生一个姐姐，生第二个跟我交换嘛，后面说要拼一个，看可以自己生不，又是女生，后来她就不敢，所以我就是等于说，我本来姓吴嘛，后来就变成姓王，所以我是姓王的独生子，所以小时候哈，我妹妹哪要。我若还袂食的，像即马老山野甲荔枝对无？我回来来偷食，我著甲扒落甲蒸落啊，很可怜呢，真的呢，什么都要我独大。而我现在就是开始在回馈啦，要报答他这样。那个时候我在心里想说，好，当我出社会的时候，好，我的压力来了哦。北部刚会老，会老嘛？你干嘛？我厝边隔壁有人要友好，伊朝九晚五，妈妈。父母亲生病了，不敢跟儿子讲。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儿子要不要请假，这父母亲总是希望不要麻烦到儿子，对不对？可是儿子知道会不会很难过？妈妈，你就跟他讲就好啊。
啊，你安尼哦拖哦拖，啊，你来以后愈严重的时阵，我唔是搁愈爱安那那，你就发现妈妈的好意、爸爸的好意，到最后它变成是吵架的一个什么主因。这样的例子在乡下地方好多好多，我跟你讲，在市区很难看得到啊，因为厝边隔壁你根本都唔捌啦。在乡下地方有没有都还看得到？我就想到前头了，这个叫怎么样？《道德经》里面讲的哈，为之以未有，自之以未乱。还没有乱的时候，我们就未雨绸缪。我想说啊，好，那我以后这个家，父母亲就要担起了。如果我去朝九晚五，我必然会陷入了因为人又好哦，所以我一定哈、哦，我一定没有办法哈、哦、去肩负这个啦。我心里想，我要找一个职业。各位听起来哦，你若听了，别乱讲哦，哈、哦，你干嘛呀？还不切实际哦。第一。离家近、哦、第二时间实在我选择要上班不上班我选择第三可以照顾家人父母亲照顾兄弟姐妹可以照顾到太太孩子第四还要自己可以乐在其中、哦、你知道吗 要享受然后那一种就很快乐啦、啊、不要再说了说到已经有人认为天方夜谭了对不对我也认为是天方夜谭了这个就是一种坚持莫名的理想可是我认为哈，为善者天将报之以福。我出世就无同款的命，我认为哈，为善就在那一种不知，就是没有那一种特不知诶，不、欸、要那个没有恶意的伤害那些小生物之外，有没有？到我出社会，我全部都是想尽办法在做利他的，然后再用自己哈利他之后才会利己。这个我非常有自信，到此刻我都还是在做这样的事情。通常听到这的时阵，观众的爱，感恩，谢谢啊、哦，哦，超肥超肥，拍摄哈，因为我常老师常讲说，哎，志扬你真是一狂一侠，你哈、哦、少一个温文，所以你以后要温文，我听进去了，就在我的人生第四个关第四关里面，我们会讲到哈、哦，会感恩那一个介绍我要我温文的那一个老师。当时这一个我在心里想那怎么办呢所以我开始去选择什么样的职业呢我去选择去把亲戚顾顿店顾顿店就是什么很轻松的啦、啊、就在那里吹冷气、啊、就有人拿金子拿路来店、啊、我是赚一个月万五块而已、啊、因为吃他的住他们的、啊啊、还有万五块不错、啊、不够生活、啊啊、要交女朋友不够钱啊对不对晚上我要去我五点就下班了所以我五点就去六点建制补习班很大，对不对？就去那边。我的责任就是家长带囡仔来的时候，我就没必要家长照啊。我一讲到家长，一定会讲那个某某人啊，志扬啊，你一定要跟这个叔叔学。你看那个叔叔哈、哦，白天有工作，晚上还来工作哈、哦。我跟你讲，啊，那就是讲到哈、哦、小跟那个小朋友哈、哦，不是来讲，不是来上课的啦，要跟我学习的啦。啊，咱都未向读册。靠一支嘴，这支嘴哥还蛮真诚的嘛，你知道吗？孟子讲说怎么样？他说反身而成，乐莫大焉。做任何事情，如果你反省自己，出于诚意的话，人生很快乐的。好、哦，我非常的相信这一句话。我说我去落实了，然后一这个工就的这些嘛、啊。后来认识我太太了，我们跳很快。我太太是国那时候高师大的国文系，啊、后来介绍认识他之后有没有？好，当时我的一个亲戚。第二这本书有写到，有一个亲戚刚好1996要去大陆，非常好，就一个亿万富翁啊哦。可是当时唯一要带过去的领导就是我，因为他最信任我，因为他知道我在做专科的时候，我的领导统一非常的好，所以我当时过去吼，弄双薪的啦，你看嘛，不像今嘛吼，后来你不一样了，时代就变太快了。我选择的是在家，有两大原因，第一个就是要孝顺父母。你也过得太孝顺了。第二是因为女朋友的关系、哦、那我这个坚持一种莫名的理想、哦、就是说我当初是因为想，我刚刚讲想要帮助了，想要做一个尽孝。你能跟父母亲讲说，妈妈，我今仔无爱去找一个吼，安尼工课去考中游，我遐考中游中准吼、哦，是有加分的，你敢知？当时啊，吼、哦，我同学大家嘛拢考着，我成绩个比你较好诶，我都无爱考啊。妈妈、爸爸会不会失望？会失望，好、哦，可是他不会给我压力，就是因为他们没有给我压力，难给向心，会不会给压力？所以我当时在这上面很大的压力。那你会发现同侪吼、哦，工课愈来愈好，吼、哦，年终奖金啊，你几啊个月啦，啊，咱是安尼用要枵死你啊嘛，
哦，当时这个过程里面哈，认识了我太太，我太太呢，快速来讲我太太这一段，她又后来呢又生病了，结婚之后她生病了，因为罕见疾病，因为她怀孕嘛，引发罕见疾病，哦啊，这个过程里面我要照顾她，然后只要我那在认识她这一段时间到结婚，我又开我伫无伫当店嘛，我去冲啥位，我要做过热食，做猪脚啦，这我做过肉燥饭、炒饭、炒面、锅烧意面，做过鱼仔汤，做过这种热食的物件，我大部分都会。因为你们知道吗？我连这个东西都自学，因为我无钱，所以我就看电视。阿基山那边出来的，阿基山是买机啊，那边出来啊，我就去家乐福，我就去成品去翻这一些东西，然后非常的认真。我可不可以去考执照呢？后来发现，吼、哦，黑马像在写书法安尼，吼、哦，你得安那切安那安那那，我都不爱去啊，钱交交也不爱去啊，我就靠我的方式。结果我得去一个靠一个人去煮食，为八点无用到十点。三个月三百公斤，无眉无进，所有东西都要自己进货，自己处理，熬高汤，所有的东西洗碗全部都自己来。因为你们知道这里面我学到多少东西吗？还有泡泡红茶，我嘛每个过来当，我经历我给这个也给帮忙，啊，给做一种人嘿工人应招站，你敢知什么意思？你要工人吗？你要那个吼，你干嘛？我等一下排队，啊。啊，哪一种爱背管的啦？啊，你想细汉来来来，你去。哦，以前我又瘦瘦的，你干嘛呀？哦，你去。哦，啊，需要举足重的，迄拢未叫我，所以，哦，我足轻松的，我请他排队，哎、欸，交谈。可是我去赚这些有一搭没一搭的哈、哦，在我的朋友、我的同事，包括我的父母亲，他们都觉得很可惜，可是他们也不好意思跟我讲。哦，我都知道，所以我那一段时间就把自己引起来。哦，用之则行，长那舍之则长嘛。孔子讲的话，把它引起来。然后我很清楚，我所学的这一些养分，生命中哈、哦、不会有被浪费的人生经验，以后一定用得到。因为我对得起自己，我没有去浪费它。热食能饮，所以我今嘛哈，把泡沫红茶提升到啥会？茶道老师。所以你若对饮茶有兴趣的时，同私底下会使来找我，哈、哦，你知道吗？强调呢，茶道老师，哎、欸、哎、欸，对啊，对对对对，刚问哦，哎、欸，缓和一下，这个过程里面哈、哦，我学到的，我赚到的不是金钱，我赚到的是生命中的厚度跟养分，好、哦，这第三碗里面，然后呢，因为我要照顾太太，我为她而，所以我太太没有做过任何的家事，全部都是我做的，然后呢。我在医院里面看到了急诊室的损失。我每天急诊室、交付病房、阿哥一种黑的啥一种，反正都是一直在医院里面癌症病房跑这一些了哈。我看到的那种人生的无奈，让我重新去审视生命是什么，你要的是什么样的东西，好，去体会到佛教所讲的当下，好，也去享受到那一个李白讲的要怎么样。要及时行乐，这一个乐并不是那一种没有品质的乐，是当我太太身体稍微好的时候，我马上带她去玩。当都然后啊，你的哎呦，还有心啊，你个罕见疾病哦，唔通去佚佗啦，危险啦！我讲无咧听你去佚佗的，伊即马就好好。我讲伊明仔载干我都会去佚佗，你都不知道，带她去玩。我顶着大肚子七个月，带她去信义乡去玩，你知道吗？她人生要离开的前一个礼拜，我还带她去水里。回来之后，所以呢，我都无憾。西方哲学家讲过一句话，真好：一日啊，哈，一日充实可以安眠，一生充实可以无憾。我王志祥到此刻，明天等一下离开，我都可以无憾呀。所以呢，哎、欸，对对，你很聪明，准备拍手。对啊，对吧？这个就是我在第三弯里面很多的觉醒，非常的，然后不断的在积厚。其实哈，我真的觉得。人生要坚持自己追求的那个理想真的不容易。我跟王老师的生命历程有一点点雷同，也就是不按牌理出牌。我们家三个女儿啊，然后我大姐就是那种很乖的孩子，就是我爸爸叫她考大学她就考大学，叫她考公务员她就考公务人员。那我是那种你叫我往东我就偏要往西，也不是故意跟她唱反调，而是我爸爸他就是循规蹈矩的人，偏偏跟我又不一样。那我就会发现说，其实在坚持自己理想的过程，
真的是需要面临很大的压力。那我觉得 我很幸运，跟王老师一样，我爸爸也不给我压力。所以我姐姐她朋友形容我是怎么说，你那个妹妹哦，是那个滚石不生胎的，而且小天我扛亏了哈。然后这个不是我的兴趣哦。我记得我曾经在国中教过三年，那个时候我的学生哦，前一阵子来找我，20年前的学生，他一直在找这个老师，因为他觉得说我在他那个求学阶段对他的生命影响很大，所以我姐他们同事都说，哎，你妹妹真的很适合当老师，尤其当辅导老师，因为我也很会讲话嘛，那我很会跟学生把干净。可是我最终不想教国中，是因为我觉得那个太枯燥乏味了，反正永远就是这样子，那些课程就是这样子，一天8堂课，永远没有变化。所以最终我跑去当记者，然后当自由作家。可是你知道吗？我真的觉得每一个人要坚持自己理想的时候，你有一个最大的困境是什么？经济压力。很多时候你面临经济压力的时候，你不得不为五斗米折腰。我每次都说我不要为五斗米折腰，我姐就很生气，那我们腰都折断了，因为她是公务人员。那我就说每一个人有他自己的理想，没有谁对谁错，应该是说适合你的个性。像我姐姐就中规中矩的，所以人家她一直公务人员做到退休，她都很快乐。那我是一天都做不下去，我就说我没办法。那我很可以理解说我是一个女生还无所谓哦。啊，老公，你那走干在冲啥？然后很少人家会问你女儿在干什么，对不对？可是通常外面人会问你儿子在做什么，因为在我们中国的传统里面，儿子是要承担一个家庭的经济重任，尤其是独生子。那我其实那天在跟他整理这个的时候，有一点他漏掉，我真的要帮他补充。在人生重要抉择的时候，他有很多很多的机会，可是他为了坚持那个莫名的理想，他放弃了。有一次，那是刚好我们第一本书出来，然后他现在有一个朋友在药厂做得非常好，现在派到大陆去当什么华南地区什么什么经理就对了，做得非常成功哦。据说在高雄市黄金地段房子好几栋哦，一概开玩笑工，一个是包租，哎，有一他是男生，所以他叫包租公。那他那天他来找王老师，王老师就送他这本书。他说他看着那个书，他那时候要飞到大陆嘛，他在高铁上看。看完之后他激动落泪，因为他20年了不知道他的同学在做什么。他刚刚有讲过他在高雄海专的时候叱咤风云，几乎一共有跟话剧也跟当，就是说他在同侪里面是领导统御最好的，所以每一个人都认为说这个人出去一定最会事业最顺利，然后最会赚钱，因为口才太好了嘛。我说你哪去做直销，一点行李就好。可是那不是他的职业，所以他那个药厂的同学看完他这本书之后，他写了一封信哦，他跟王老师订了100本书，说要送给别人。那他又担心说啊，这本书送给你，现在书实在太多，对不对？他又怕人家拿了书之后就往旁边一丢就不看了，所以他特别在送书的同时写了一篇文章，叫自省，自我反省啊。他里面真的字字句句，哎呦，我讲的有点起鸡皮疙瘩，好感人哦。他就是说他曾经为了这个同学三顾茅庐，因为他先进入药厂嘛，每一次药厂有人要征人，他就跟总经理说先不要，我要找我同学，那个实在太优秀了。可是他多次多次来找他都不要，你要不要自己讲这一段呢？确实哈，我那个同学当初拿那个给我看，我记得在咖啡厅呐，我陈述一下，他打电话给我说，王志扬，我现在在高铁往台北，我是吊着眼泪打电话给你的。我说哇，他这么严重啊，我要跟你认错。原来我有很多我没有办法去替我解释啊，我都要讲一下嘛。我说什么什么工作什么工作，如果同学知道，他觉得我们不切实际嘛，好，所以呢，那个时候我承受了太多太多的压力，太多很多很多的。如果我不优秀，那没人会给你注意啦。我偏偏是所有的教官、主任、老师，所有人都在看着你。你知道啊，我的同学啊，一有好机会就来找我，或者是另外一个同学哈，在北部做足大足大的迄个火锅咖喱牛排馆，伊即马要来高雄，对不？各大百货公司哦，很大的百货公司要请他进驻，然后唯一要找的管理员就是整个南区是我，我也不要。类似这样的一个机会很多，我都拒绝拒绝。所以我的同学那里面写的意思是说，他从一种期待我嘛，出去一定是能力最强。你讲的没有错，我在专科啊、直销、传销、保险这种需要靠这基础耶，然后很真诚的哈。我不是说这些的职业不好，而是说
你要让一个人相信这个产品有没有负责人能来催我啊？哦，我那一段时间哈、哦、就一直拒绝拒绝拒绝，那出社会还是一直在拒绝。那我的同学哈、哦，他那么好的一个机会，他来找我，很多人想进去，他来找我三次，我每次都拒绝。所以嘿，他们私底下就变成一种期待、怀疑啊，看看到最后嘲讽。二十点过啊嘛，因在私底下同学会，我嘛不爱去啊，因为我拿来搞某搞囝啊。啊，一方面我们也写说，我去那边跟你们的话题不一样的，你们的话题是要按那挣探钱，要做高包租公，要按那做投资，真的都是这样。那我说人各有志啊，你知道吗？山顶啊，那个叫什么？中顶山顶人各有志嘛，我没有办法，所以我选择还是不要去好了。你说大家话好哦，能卖公暑假的代志哦，一到遐时得个讲啊嘛，对不对？所以我都没有去。所以他们已经在嘲讽啊，王志阳废去啊，好、哦，你知道吗？啊，若较有良心的来讲啊，袂歹啊，真伟大，为着某吼，为着囝安尼。所以那一段他里面就是在跟我说，他很对不起我，说他买的这一百本是要拿去大陆。大陆要送给，伊个名单开出来，我惊一下。阮同学实在是做才调的，政府高官六个，二十个，超过二十个，那一个医院的院长，其他拢经理级的，啊，几个就是伊个帮卡迄种的。他因为知道这一些人忙得要命，不可能去看这个什么手札，吼、哦，你知道吗？字无够两万字，书法大陆的书法做大，吼、哦，书法家一大堆，我还看你这个台湾没有名的人，说帮他写这一个。自行是要放在里面的，所以呢回馈过来很好。他也在跟我讲说，甚至有大陆很有名的作家有没有，他跟叫我同学也开一本册，跟亲自签名跟我致敬，说哈他太感动了，所以呢他写在这边拿来台湾啊，那个送给我啊，我就很开心。花姨啊，王宋老师，你先生是大陆人，你看得懂这些简体字，我看不懂，送给你好了，你知道吗？是啊。讲到这边哈，题外话，主管，您有机会要请他自己来讲，他的人生故事太精彩了，比我还要精彩哈。然后我们拉回来，啊，对啊，就是这个，就是我人生第三弯啊吧，好，那还有我太太这个过程呢，太冗长，很容易催泪了哈。今天以后有机会，他来讲对家哈。不过我人生第三个弯，这个一直到我太太往生呐，哦，这个是第四弯，之前是我太太往生这一段故事哈。哦、我真的是刻苦铭心，我为了太太、哦、放弃了很多事情，所以呢所有的事情都担起来，那可是因为我也为她学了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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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技程，她、哦、也给我了很多的养分、哦、那我在第三弯里面、哦、一样感谢的人很多，不过我最感谢的是我天上的太太。那我们把它进入到第四弯，弯中见智、哦、民国95年，我跟我太太认识五年，结婚五年，他是民国95年的12月26离开的，24号送到急诊室，那很快，您先喝照，喝家，阿哥啥？您先求的是什么？喝家喝捆喝照，对不对？我太太很有福报，她发病了，她不到两天就离开了，所以呢，她对我真好，因为她极有可能植物人的，可是她选择很阿莎里也就离开了这样哈、哦。那好。那个时候我们的小孩两岁多，我们认识10年2个月16天，没有吵架过，没有斗嘴过，所有的智慧就在女人身上、哦、我就真的要跟我太太致敬，感谢她。那弯中见智、哦、第四弯，当她离开的时候，人家开始想说，哎，王志阳，你的机会来啊，您太太，我们祝福她，她上天国了，对吧？啊，你的孩子就上去幼儿园、幼幼班，啊，你现在就要开始怎样？那个很多机会又来了嘛，对不对？你可以出去发展你的事业了。各位，这个时候我很挣扎，我很相信一句话，我常常在亲子讲座，上个礼拜跟上上个礼拜我们讲了三场的亲子讲座，里面都会强调一句话，他都会讲，这一句话是什么呢？宋老师，来说一下。再成功的事业，抵不过一个失败的家庭。对，再成功你如何成功、哦、再怎么样成功的事业都弥补不了一个失败的家庭。我是非常的重家庭的，我就是因为重家庭，所以呢我选择、哦、因为我生命中、哦、非常重要的是一个要尽孝行善，还有一个，这是四个永不退票，然后一个叫读书，然后爱好大自然。那个尽孝里面有没有包括了对父母的尽孝，还有对家里面的责任、哦、责任。我太太的责任了，
我还有一个什么样的责任？小孩的责任。所以我绝对不允许我的孩子，我要颠破一种传统，可以有单亲妈妈，没有办法有单亲爸爸。那意思是怎样？因为单亲爸爸压力很重，他要去奋斗去拼。通常若是拼不成功，拼不成功孩子就对你艰苦嘛，如果拼得成功呢，孩子敢顾得到？你要成功你就要付出嘛，你要无你无你应酬嘛，做工作孩子顾不到。后来你会发现孩子跟你不亲，哇，这样的例子、哦、太多太多了。哦，来求来请教我的，或者是我看到太多了，所以呢，我觉得继续怎么样，韬光养晦。好，这个时候你要承受的压力是什么？嗯，啊，王志扬刚没因为怎啊的做主妇做个习惯啊，了对不？你干嘛说洗衫煮饭做个习惯了，说不会出来，压力好大好大。所以呢，我仍然把自己藏起来。而、啊、我有没有生命？我没有在浪费生命了。于是间，这个时候有没有？我开始想了，好，我的孩子，我如果让他快乐，我虽然没钱，我这快乐的呀、啊。我心想，我是怎么快乐过来的？原来我有山有海有田，对不对？啊，我就要让我的孩子怎么样，也这样的生活。可是呢，在我们的乡下还在不在？在，沙子呢几乎不见了，外面都变成消波块。山在不在？在。围起来啊，我女儿这没有办法进去。田在不在？不在了，变成道是吧？马路了。好，我开始想说，有哪一种工作我自己可以快乐，有钱可以赚，还可以教育我的小孩的？有一天，那个时候我记得我太太往生不到一年，大概八九个月，我就电台打开，听到我本来都听警广，那一天是。蛮早那个转去迄个李秀妍主持的几天，那上面节目啦，在访问尽管对不对？中广在访问那一个淘米社区青蛙阿婆的家啊，青蛙阿婆这本书里面有他嘛？啊，后来我就跟他结缘了，我成为他们家的家人了哈。哎，青蛙太好了，我女儿都没有看过青蛙，我小时候是抓青蛙长大了，我就带我女儿去那边。那我开始大量的乐曲，除了带他四处去那个民宿、哦、然后心想说，如果我可以当一个生态导览员，我可以有钱可以赚，然后呢带着我女儿去当小小导览员，然后我还可以广结善缘，对不对？后、哦、我开始大量去窃取、哦、去别人听别人 的经验啊，或者去书本里面去截取这边经验，还有加上我小时候的经历，把它变成一种专业的知识，然后就带着我女儿这样四处跑，所以我女儿在同学之间或者在外面我带出去的一些民宿也是一个小小的导览员。那我也可以哈，给干妈谈呐，好，有经费啊，有的人家请我们有钱的我就拿，啊没有钱的，咱来探啥探算就好啊，哦啊把人请人嘛，安尼就是这样。所以在第四弯里面哈，哦，这个我讲哈，刚刚讲单亲爸爸的思维哈，我刚刚有讲过，我认为教育是非常的重要的，而且呢，我帮我女儿塑造一个近教嘛，刚刚有带我有讲嘛，带去世界去佚佗嘛，然后呢，我让她在乡下读书，在我们那个乡下读书啊，因为乡下读书虽然没有刚刚讲的山海田，可是它毕竟还是比市区多呢，比较多的那个公园，还有绿色植物，还有它的校园很安全。我女儿几乎下课又回去又马上到学校玩，非常的安全。然后穷则独善其身、啊、就是说我那个时候什么都没有嘛，除了我有爸爸妈妈还有我的小孩，我是真的是借钱在生活的，我是借钱在生活的，跟我的好朋友。那因为是借钱在生活，所以我这卡没啦这个过程。然后我在这个过程里面非常非常重要，我一定要强调的一点就是，我认识了一个这里面帮我写序的一个老师，一个诗词的老师，也是现在宋老师孩子的夫子，也是我们现在有诗词班的共同的老师。你们如果要上诗词班的，书底下进来问我，非常了不起的一个老师。这个老师他有一次我上他的茶道的课，他在帮我们讲茶诗。那我是不想去上课的，我太太是国文老师，我都不想去听他讲那些一些文学的啦，一些反正跟文科的我都全部都一概不想要碰就对了啦。可是有一个大姐就叫我一定要去上，说这个老师非常棒啦，怎样怎样。我
我想说我也是一个茶人，当时我已经在茶道里面混出一个茶人的名号了。之后他说，我要志扬你听他上，你听完之后你以后泡茶意境不一样。那我就勉为其难就去上了，我很震撼，这个老师竟然可以把诗词，古时候的那一种诗词几十个字，把那个劲一个诗词讲快一个小时啊，少则半小时，多则一个小时，讲到你的面前。我发现哇，太不可思议了。后来我想说不行，我看每一个大姐都对这个老师毕恭毕敬，哦，我阿力压力相当啊。后来我就想说，我绝对要跟他三分师友，七分道友。所以呢，我私底下有没有，大家都还要钱给他嘛？我跟他认当朋友，要不要钱给他？不用啊，我也没钱啊，对不对？然后呢，我对老人家我个做办法了。后来我就跟他成为好朋友。他有一次也因为成为老朋友。一个忘年之交嘛，他就跟我讲说，志扬，我跟你讲，有一次他就很认真，我说志扬，你知道吗？在我的眼里，你真他也好，书法也好啊，能言善道然后呢，你的各方面记忆啦，然后很多东西都很好，可是你知道吗？如果你讲出去的话是带一些莲花，舌灿莲花就对，带一些莲花的话，那你的墨水好，你讲出这个话带有一些墨香的话，那你会不得了。然后我就说，那周老师那怎么办？他说跟你说，你可以的话就从古时候的经典诗词或者是这些国学的东西进去。如果以前的我会不会听？不会听。我现在知道，那个此刻，那个就是我所欠缺的。我听进去了，完全听进去了。结果呢，我听进去之后，我就开始去试着看，一看之后有没有，哇，那还得了？原来经典，我比同年龄还有丰富的人生经验。结果我这个经验跟经典一结合，一拍即合，我欲罢不能。我到此刻，你知道吗？你们。我怎么读书的哈？我想你们很难相信我生命中没有一刻在浪费我读书的。知道的人哈，在我的车上看到的，还有只要看到我人沉浸下来，我全部都在读书。因为古人的东西，我完全把它想尽办法内化。那个时候我就开始读这一些经典了。然后呢，这一些经典，然后尤其又碰到了哦，这个要讲到清凉，因为碰到了，因为我有一次在那电视听到那个人间卫视听到那个傅佩荣教授在讲《论语》啊，哇，还得了？怎么有人可以把《论语》讲得很生活化，让我们听得懂？因为以前我们都看文章嘛，看那个太深奥了啦，没有人把你用那种口语化讲出来，那是听不的。结果哇，还得了？听到诗词已经很棒了，又听到这么好的孔孟老庄，我就马上跑到清凉音有一个机缘去那边跟他们买老子。啊，买完之后一直听，一直听到此刻四五年了，哦，三年多吧，一直听，一直四五年，他三年我忘记了，就一直听，一直听，每天都在，每听一次都有不一样的一种理解啊，生命一种不断的在提升，这样了哈。说这几条功课，你若有兴趣的，书底下过来找我哈。咱清凉音的小姐在家哈，真的是很棒，对啊，可以拍手啊，可以拍手，可以拍手，好。确实有人因为我这样，因为在外面的演讲或在外面带一些生态，他们出社会人想要了解这一些哲学的智慧，那透过我来跟清凉音来买，你有兴趣的书底下来找。那这个周老师真的是让我印证了一句话，金师易得，人师难寻。有时候一个老师在对的时间跟你讲一句话，有没有？就像周老师形容的，我好像一个尘封已久的什么的种子，然后呢，他用他的口水洒了一下甘露，我吃到，然后啪啵一声，有没有？啪开啊，一发不可收拾。到此刻，所以我很幸运的有这么一个老师。我跟你讲，从他身上我可以得到一个叫什么呢？白首穷经，听过这一句话吗？我绝对可以享受白首穷金之乐。那还有在这个过程里面，我很难走出生命的谷底，因为我跟我太太的感情太好了，真的是太好了。所有认识的人他们都觉得他们会用一句话啦，他说这就是那个叫什么，那个什么天妒什么专有名词啊，
就是我跟天际良缘哦，就是我们感情太好了，天度量真的是很好哈、哦。这是我跟我太太人生智慧，我很难走出来。可是呢，我那个民宿主人呐、啊，我带我太太去，我带我女儿去嘛，然后呢，我就跟他聊聊聊聊到说，他也知道我的情形，然后他我就问他，哎，阿婆阿婆，你有没有你们这边少了一个东西？你们有没有漂流木？他说他没有漂流木，我说好。我下个礼拜从南部开车三点钟呢，开过我就一卡车的漂流木就送去那边了。送去那边之后，我当然这个机缘这几年了，我就跟他成为好朋友，成为他们家人了、哦、他们是酱油世家起身的，吴宝春演的导游就是会引导的。哎，我不是我白讲的哦，那本册里都有写哈、哦。那一个，所以呢，那个时候为什么他是帮我走出生命的谷底的人？因为一个人在悲伤的时候。要不要找事做，对不对？你要让他流汗，你要让他动脑筋，你要让他觉得他不是废物。这个时候阿婆跟我讲说，漂流木的创作他不太会啦、哦、我说没关系，如果你愿意的话、哦、我三不五时就载着我女儿上来一住，有没有？三天一个礼拜。你们知道这家民宿吗？知道的举手一下。不知道哦，知道哈，因为我带恁去的，你无算啊。哦，知道的话哈，不知道的话，你们上去找淘米社区或者来买一本册。它是观光局去年办全国最优良民宿，哦，观光局办的，不是乱办的，很棒的一个人。然后呢，去那边他说有好利息该饼，所以我在那个时候开始怎么样？我去大量的去创作我的漂流木的创作都扔在底下，然后在那边我要不要带生态？我得揣生态，然后在那我不断的在那边写书法，跟人家结缘。那个，然后呢，我不因为写书法哈，我以墨说法嘛，鱼少水，诗有何乐？墨少法，诗有何妙？人少逆，诗有何趣？这是我的感言，然后我的感悟了哈。那个墨少法，诗有何妙？这个书法写下去，就像我刚刚写那个乐有没有？你要跟人家解释，哦啊，针对那个人客制化。所以因为这样我的书法精进呢，又加上周老师、哦、勉励我去学这些孔孟老庄啊，哇，这些就不断的每天就不断的经典经验的结合，经典经验，然后让我不断的精进，不断的精进，我的信心不断的被提起，被提起。接下来在三四年前我又碰到了教育界、哦、包括我们的蔡主任，蔡主任现在也已经是准校长啊，对吧？来点高来一下，你怎样？我的一个，因为教育界有这么好的人吼，一熬吼，那你还心情那这幸运的，尤其是在他们学校这样。那一个这些校长吼，因为我学到了这些技能，他们不断的给我机会，请我到学校演讲，然后去展览，你都要看到嘿。那这个展览的过程里面吼，我的能见度不断的就一直出去。好啊，每次展览你要不要怎么样？你要不要练习？你要不要那一个做事先的准备？要。那你一旦展览，你要不要讲话？你要不要讲到这个东西的整个制造过程，还有它那一个里面所要蕴藏的生命哲理都要。这个它变成一个善的良缘，所以在生命的第四碗里面，我不断不断不断的累积我的善缘，一直到能出书，然后呢，从混沌到间隙。我的生命是从第四弯，我的生命就是从混沌，那个混沌就是有一个莫名的理想，那个理想我知道在前方有一个光点，可是我很难去跟人家解释说那个光点距实际上我要的那个生命的过程，还有那个生命那个工作是什么，我要追求的是哪一种理想跟使命，很难去，我自己也很难解释，可是我很相信前面有好。到了第四弯的时候我已经见习了，我知道了在第四弯里面我找到了使命。一个人如果找到你的使命，有没有？我跟你讲，你生命所有的难关你都可以过的，真的都可以过的。所以呢，那个使命嘛，你们知道叫使命吗？孔子啊，孔子讲说不知命无以为君子也嘛，所以你要知道那一个天命，那一个使命，这样不容易。从第三弯的那种困顿，所以他的人生境界，他说的从混沌到间隙，在一个莫名的理想，不知道到底要追求什么，又不想安于现况，不想进入现实职场的过程当中，他一直在寻找自己的路。然后到了第四弯，他慢慢的找到漂流木创作，而且那个东西确实是令人惊艳的。他开始从
别人给他的鼓励跟我们所谓的舞台，找到了自信，所以他就从馄饨到建西，一直到了第五湾，所谓的明确，其实这真的是不容易。我们说哈，王老师，你说几年呢、啊？整整几年？十八年。十八。你要忍受十八年的沉寂，你要忍受十八年别人对你的困惑，对你的质疑，甚至到最后，可能人家会觉得啊，这个人好高骛远，眼高手低，到底要做什么自己根本不知道。那我刚刚讲过说，他的历程我有过，可是我比他更幸运，是因为我是女生，所以从来没有人要求我你一定要去做什么正业。我开玩笑说，我都半年换一个工作，我爸妈也不管我，反正我养活我自己就好，一个人饿不死，全家就活了。但是王老师不一样，他有小孩要养，他有父母亲要照顾，尤其他的生活家境其实是困难的。所以 我听他在回溯一段，我其实蛮感动。他说那时候他太太生病的时候，还有孩子还小，那因为要照顾太太，所以没有办法出去工作嘛。那他说每次家里有客人来，他就躲在楼上不敢下来。为什么？人家看到有说，哎，你家里都有在吃头咯。其实这种话一出来是非常尴尬的，对方也尴尬，自己也尴尬。所以他常常是有一段时间他其实很消沉，可是他在消沉当中他不断找力量。我们刚刚有看到一开始那个漂流木盆栽，那个真的是很漂亮，那个就是说他在这个过程当中他开始思索自己的路，我要走什么样一条路又不浪费生命。我觉得不浪费生命是很重要的。他有讲到就是经典的阅读，周老师对他的启发就是引导他从生活去整理这个生活大书当中进入经典的阅读。我自己念成大中文系，他经常考我，我觉得很气，他每次说周老师这句啊，宋老师这句话出自哪里，我就开始有啊，反正他就是念孔孟老庄嘛，我就说孔子不对，要不然孟子不对，要不然老子啊，最后庄子。我发现说他对于古典文学或中国哲学的那个深入啊浅出是来自于他生活当中有体验。所以我在这本书的那个序里面我写到一段话，其实应该是说 我看一下，我就说因为不想输给他，每次要被他考试，我开始重新读论语。以前我们中文系论语是选修课啦，所以你要选不选随便你， 我其实没有选。然后我读到一段话， 我真的是在我的书眉上注上说，哎，王志阳是也。因为那句话叫做君子食无求饱，居无求安，敏于事而慎于言，就有道而正焉，可谓好学也矣。 我看到王老师是这样一个人。我举一个简单例子，就是说他可以把握时间到什么程度。那时候我要采访他嘛，那我以前的采访习惯是，哎，就找一个咖啡厅坐下来，然后谈个几个小时，反正才一万多字，对我来说真的是小菜一碟，写一写就好了。他说不行，你要坐上我的车，跟着我上山下海，然后你才可以写出一个真正的我。那我自己开幼稚园，我很忙啊。每次我们约八点半，我真的坐上车大概都超过九点了。那因为误了人家时间，我就很不好意思，他赶快匆匆忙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结果他很悠哉的在那边听他常说他在跟佩蓉兄约会啊，他就会利用等待的时间阅读他的听他的经典，因为他没时间坐在那边看，因为他总是在奔波，所以他常常他的车上就是那个录音带就是这样。听完这卷这卷这卷，据说他论语已经听几遍，四遍还是五遍。所以我才会发现说，哦，原来学问是这样化整为零，他是随时把握着每一分每一秒在精进的。其实这一点对我来讲，对我一个文科的来讲，我自己都觉得很惭愧。所以说生命其实经过了那个弯而不折到弯中见智，慢慢进入了所谓弯处见美，从见析到了明确，然后开始找到了所谓以墨说法的使命。那我觉得这个应该让王老师自己来说一下。好，谢谢。那个确实哈，我真的是活在这五六年来才享受到读书真的是如此的快乐。原来我们读书不快乐，是因为我们没有找到适合自己的书哈。当你找到自己适合的书的时候，再多的书你都读不完，读你千遍也不厌倦这样哈。那我不止读哈，我所有的都是用抄的，所有的这种不要的纸哈，然后。如果各位有兴趣可以来看我的笔记，还有我所有的那一种，我没有再买新 的书的，除非人家送来的那一种那个笔记本，不然我都是用那个不要的广告纸、哦、一直写一直写一直写。我、啊、去我车上看、哦欸、那边这边没人不相信他顶来我车看，一般看到都会很感动、啊哦、我是当我读到
董玉，董玉你们知道吗？董玉山语啊，那就那个山谷里面的董玉，他说怎么读书的？他说他的山鱼剩下来嘛，哈鱼嘛，哈鱼灰的鱼嘛。他说夜则夜嘛，夜晚的时候日之余，他利用晚上别人都已经去睡觉了，他利用多一刻两刻的时间去读书。我觉得就是我还没有读到的时候，我就是这样。当夜深人静，我埋了一整天的时候，我女儿睡着了。到此刻，我妈妈在失智，只有我妈妈睡着，听到鼾声，我就开始读我的书了。我把自己沉淀下来，因为我在外面是非常的活跃的，不断的在讲话。所以当我回去的时候，我一定是把她自己完全的沉淀，然后有可能喝着我的茶啊，不然的话，天气热的话，就喝着我唯一会喝的啤酒，叫海尼根。哦，这个怕空格子哦，那喝海尼根，然后就完全放下去读我的书，然后呢，夜者日之余嘛，啊，还有一个是什么？还有是什么语？那么人听过哟，哈哈，那就是那一个啊，另外一个就是那一个夜，一个是夜者啦，啊，一个是那一个冬天呐，哈，冬天呐、啊哦啊，冬者是什么？睡之余，古早人哈。哦当天的时阵也要寒死啊，对无？就要伫厝的屋条的啊。其实他是在讲说，人生的冬天，当你还没有那，当你不为所用的时候，有没有？你就怎么样？开始利用那段时间开始来研读，哦，读册啊。所以呢，寒流来的时阵，吼，也是我落雨的时阵，吼，我得刚刚底下读册，底下读册，然后不断的做笔记，做笔记，而且我是扎扎实实的，吼。我不是用这样在看的哦，你知道今晚能按你看嘛哈？我是用抄的，用抄的。还有一个就是晴则，哦，下雨天，就是利用人家，因为以前的人哈，下雨天的时候就没办法工作嘛，所以他就开始读书。还有欧阳修的三商，哦，我是标准的，枕上睡觉之前，我一定会把今天所读的东西转一下，然后自己好好的背一次，然后就背着背着，哎，不知不觉你就睡着了，哦，枕上马上。啊，坐马车嘛，所以我伫车顶内底一定写了各种笔记。红绿灯四十秒，我得紧看一下。看我不是那背了，我大概看一下。比如说我这一个小小的看一下蓝屿，我就挂上，我就开始讲蓝屿，从它的地理位置、生态，还有它的民风，我开始讲，把我知道的为什么那个他们会有这个他们的平板船，为什么他们的禁忌是什么，开始在我脑袋一直转、哦。然后呢，还有一个。一个是马上枕上厕上，厕上就是马桶了嘛，你知道吗？每天早上一开始，我说一定要把烦恼给它去除掉，这些烦恼，所以呢，这个时候就看起书来了。他常常骂我，说我大不敬。王老师啊，你在厕所上，你给人家看人间福报，那佛教的呢？阿弥呢？我说佛教也教我们无挂，对不对？心无挂碍啊。我只要把它看这一些里面东西内化为自己的东西，出去跟人家分享，给人家力量就够了。你说这样敢对，对不对？对啊，哦，好，还有很多耳朵哈，透过那一个，谢谢你们来听哈，谢谢。哦，所以呢，这个就是我的读书的一个小小的经验哈。然后呢，达则兼善天下哈，达实际上是一种形容词啊，孟子讲的嘛。那他说呢，穷则那个独善其身嘛，达则天上哎兼善天下。如果我有机会走向所谓的达，哦，被人家认同的话，我希望我有机会是对这个兼善天下这个社会是给一些力量的。哦，等一下我们会从这个东西讲到给，哦给，那我们再来讲分享那个给的故事，我怎么去兼善天下，怎么去给人家力量，哦，那就是以墨说法的使命。我原来我会这么多东西。哦，那这些东西都可以卖钱的，包括我的艺术品、我的书法、我的漂流木，哦，包括还有很多东西我可以卖钱，我选择不要，我选择跟人家做一个结缘的，哦，那最后原来都是在为这个以墨说法，一旦我卖出去了，他就比较世俗里面也没有错啦，我卖我的东西也没错啦，可是我总觉得这样的力道是比较少的。如果我的书法是卖钱的，我，哦，这个可以卖3000块5000块，我送给你大概这个价值。如果你很有钱你买不到，可是你很喜欢我的字，昨天我去接受电台访问啊，台南，他好开心，我讲了一句话很自然讲啊，主持人问说，王老师你的东西为什么不卖，听说你不卖了，以前我都说，后来我说我卖，我只卖给有钱人，没有钱的人我只送，
有钱的人取之社会用之社会，我帮他拿他的钱来做什么？做行善的东西。只要拿我卖了，然后这个有钱人他真的很喜欢我的字，我就在你的现场写你要的东西，然后这个钱我拿一点点自己在口袋，我要生活嘛，对不对？其他我就会透过透过苏老师，他也都在做慈善的，透过清凉音他我就自然会让他出去。我觉得这样的力量，这样更有社更有意义啦。这个就是我的使命这样。那我们从第五弯，我们把它弯到，当我在台面上了，当有人认同我了，我这个人的价值被提升了，这个时候我的社会责任也变得更大了。我讲出去的话可能会影响某些人，所以我就把它转到所谓给的那个给的幸福。那这段话我来念一下。其实生命中我有写过一个，越是空越是得，越是舍越是得，舍就是给。我的给是我感恩的一种具体的体现。怎么说呢？因为我等一下来叙述，虽然我给，像我的第二本书里面就是有20个故事，有很多都是人家跟我求知，看起来我是给，可是这些人愿意用他的生命，用他的故事来跟我分享，然后分享之后我写下去，通常写完很多人都眼眶红，不然就是落泪，就是落泪。我得到的是什么？我得到的是一种感动，我得到的是一个他们真诚的一种情感的一种回馈。这是我写的一句话，我说是施更是德。无相布施，手心向下，手心向下那一刹那你已经拥有了。当你把你的拳头帮你的手掌打开那一刹那，有没有？你就拥有了所有的一切。可是你能不能把你的手打开，能不能把你的心打开，无条件的给出去，这个需要有一些的历练。手心向下，欢喜者甘愿受，施比受更有福，牺牲享受，享受牺牲，我都用到了无相布施，手心向下，欢喜者甘愿受，搞的施比受更有福，基督讲的那个圣经讲的话牺牲享受，享受牺牲，谁讲的话你们知道吗？不是他引用的，你们知道谁吗？不知道上国喜天主教的。你们知道这个故事吗？上国喜有一次就在蒋经国，就在那个好像不知道景美女中还是在上国喜在上面讲，结果蒋经国哇这句话太好了，然后蒋经国那时候那个行政院长他就上来讲嘛，说所有的人，因为媒体没有特别批这一句话是谁讲的，可是呢不管是谁讲的，蒋经国讲的话被引用的，所以他讲的这一句话大于上国喜先生。所以呢我们从一个结果论他是好的，因为这是好话嘛，对不对？都是无条件的给，看似单方面的给予，然身进其中者方能领会到给是人生再进化的基石，感受到帮助自己最好的方法就是帮助别人的人生智慧。这是我感受出来的，因为我愿意给，所以呢我的生命的厚度是因为给不断的在积累积累积累这样。那我们来讲一下那个我的人生三给。能给是天意，愿给是气度，会给是智慧。能给是老天爷安排所有的环境人事物来辅导我，来养育我，来逆境来成长我。所以我说要给的人，要感谢的人太多了，就感谢谁？陈思凡先生讲的嘛，谢天，对不对？愿给是气度。什么叫气度？给一定是要给钱吗？或者是给一定是有钱人才能给吗？不是的，给啦，你只要愿意给，你有东西了，你培养你的给 的一个能力的话，你愿意拿出来，你拿的越多，你的气度就越大，你肚子能装的东西就越多。当你给出来的时候，你的肚子就呈现了虚空，这个时候所有的东西才会进来，才不会满嘛，才不会满。会给是智慧哈。其实会给是我们现在都在学的，很多人都会认为说他很怕给错了，其实我们都在做中学啦，做中学、逆中学，还有美中学，所以呢，我觉得不要害怕给错了，你也真诚的给的话，我跟你讲，这里面会慢慢调整，慢慢调整的。刚刚财师法师无畏师嘛，我没有财可以给啦，有啦，四百日本那两块九块，我给他们弄。
可是法师，所谓法师无畏师，就是我现在讲的。我人生八德之一有一个给德恩呐、啊，哈、哦，什么什么什么啊，然后我拉出了一个叫给德恩，因给而故事，因给而得创意。你刚看的那一些漂亮的创作，都是因为我愿意给，好、哦，我不卖。可是如果你有能力，你跟我讲出来了，你有提供那样的能力，然后来照顾这一些盆栽，我都愿意给。好、哦，可是你要先没有的话，请把不是你买得到的啦，你给我这钱来外面掏钱。我人就要夭死啊！我一百薪金啊，要出几落万，我就是不卖，你知道吗？因为你的人品没办法让我觉得我愿意给你。讲到薪金那一天，蔡主任他们演讲到一半，我有讲到薪金的故事，我有太太写的嘛，说我现在写薪金只要有故事，要有力量，我才愿意写。结果他就过来了，他太太哦就过来跟我讲说，老师，我哈、哦、每次去看医生的时候，有一个医生。那边我们一起在看民俗疗法，那个医生那边有一个心经，他说我每次在等待都一直看你的心经，我好喜欢你写的那个心经就对了。可是你又不卖你不，他又不敢跟我讲。我说慧兰，我会送给你。结果我说，你知道吗？我为我太太写了几千个心经，我没有在佛堂写过。你又是一个广弄同修的我就借用宋老师的办公的佛堂。我在那边跟师父礼拜之后，然后跟师父讲说：“师父，这是你的弟子，好、哦，那我要在你的面前里面写这个心经，请你给他力量，这一幅字力量我要送给他。”我当天写完之后，我没办法跟他碰面，我就请宋老师拿给他们。哇，他们看到那一个，我好像在写经文，对不对？那一个西藏那种，他好喜欢，好喜欢，然后就说要去裱哦。礼拜天我说不要去裱，不要去裱，礼拜天人家休息一个。王老师，老板娘要为我们打开呀、啊，那个开门就对。说你看，请问这样会不会给力量？那一副心境会不会给他力量？会的，这个就是我愿意做的哦。得善缘，刚刚啊，那个就是善缘。教育，我的孩子都在看，我的孩子比我还要阿沙里啊、哦。今天跟纳米公亲子讲座就不讲到这个了哈、哦。富有。经济也不用讲了，经济就是因为我要给，我要不断的精进，要让自己提升嘛。这个富有可能我来介绍一下哈。这几年呢、啊，很多人都会跟我讲，说王老师你太富有了，你花不完的财富。而我也认同，为什么？我没有钱，好，我到此刻还是在负债的。可是呢，我的心里面的那种富有，非常非常的饱满。我花不完的，因为我的善缘一直一直在延续、哦、所以呢，这个就是我的人生的因给而得。刚刚讲了王老师那么多，就是说他自己谈到的人生八给，其实很多的因缘，就是说其实不止王老师了，我相信每一个人都一样，很多因缘的成就都在无意之间。当你不预设立场，无私的奉献或给予的时候，很多的善缘也在这个同时进来。所以我们常说，其实这个大宇宙是一个能量的循环跟运作，你散发出去是什么讯息，回过来的是什么讯息。在佛教里面有一个叫力气之轮、啊、就是说它是在转的。所以我们不是很流行的吗？什么吸引力法则吗？你对别人给予微笑，别人回馈你的也是一个微笑，你对别人给予善意，别人回馈你的也是善意。王老师就是这样，他刚刚说过啊，就经济状况来说，他一无所有，他其实是非常困顿的。可是他为什么那么饱满？为什么他的同学、他的朋友对他那么敬重？是因为这十几年来，即使他生活匮乏，他永远在给。他给什么？他给人乐观开朗，他给人他的信心。哦，他经常是，他很好玩啊，就是说他的朋友很喜欢跟他在一起，是因为只要有他在，场面一定很热闹。他永远把他的快乐分享，他把他的乐观积极，甚至他辛苦的故事做分享，这就是一种给。所以黎巴嫩哲学家纪伯伦说，当你给予的是财富的时候，那只是一点点。我们常说你救穷救贫，再多的钱都救不完，可是你救一个人信心，你救一个人希望，你救一个人力量，你只要这句话影响他，他也许后半辈子他就重新活过来了。所以当你给予是你自己的时候，才是真正的给予。那我觉得其实今天演讲到这边，我用这句话来给王老师做回馈，就是你请我来的目的，对不对？赞美你一下就是说其实确实我们看到一个人的生命的精彩不在于他拥有多少，
而在于他能够给予多少。那我觉得这就是今天的主题，从弯的哲学当中弯出一个漂亮的生命，从给的过程当中给出了快乐，而 给予自己真正的幸福感。那我们今天的演讲就分享到这边。最后我要以最后一句话来讲我内心的，如果我之后，我此刻的王志扬跟以后的王志扬有小小的成就的话，那绝对是因为给跟感恩把我支撑起来。我今天非常的感恩各位来听我的，听我讲话，听我分享，谢谢各位。那在座各位有没有问题要问两位老师？这个热就是好像还没有做解释呢。哦，外行的还看不懂。这个构思一方面也要呼应今天我们讲那个弯呐、啊。你看从第一个一直在弯嘛，对不对？那我不知道你们看完怎么样啊？因为我有一句话叫弯中取乐，弯中取乐。弯是我刚刚有讲弯实际上对一个大自然法则或者对人生要弯，你就是看不到那一边是什么嘛。所以一般人是会害怕的。不敢去拒绝啊，不敢去面对他的。可是呢，我也写过一句话票用啊，窃取古人的经验啊。我说不经寒风吹啊，不经那一个山，你今天有讲嘛？不经什么山重水复，安知又一村之美？不成呐、啊、寒风彻骨，焉得扑鼻梅香？那一个。这个可是这一些逆境里面，大家都是觉得他哇很辛苦的，很烦恼的，很恼人的。可是乐观的人有没有就在这个过程里面看到了什么？弯而不折，弯中见美，弯中见智。所以我要分享的是，跟希望大家在这个弯的过程里面有没有看到这一个乐、哦、主要是这样的原因。在掌声，谢谢他们两位老师，谢谢。